このアラーム。ただ音楽が鳴るだけではないんです。熟悉的马里欧配乐在耳边提醒你该起床了。任天堂推出新款周边商品，居然是颗智慧闹钟。あなたの動きに反応するんです。经典游戏角色陪你起床，还能智慧感应是不是赖床了？在选择不同音效搭配，任天堂突袭开卖可爱新品，不少粉丝又惊又喜。但床边闹钟一开卖吓坏人，订单瞬间爆量，只好喊卡暂停销售。现在线上通路还得抽签才能购买。这款闹钟不止造型吸引人，也加入不少科技元素。一旦发现用户起床后会自动关闭，同时也记录睡眠习惯，晚上还能随着光线变化播放适当的音乐陪伴用户入睡，包括日本和美国的粉丝抢购，目前数量还是供不应求。一颗闹钟要价日币12980元，任天堂至今没有透露何时会引进台湾，甚至连日本各通路全面贩售都还要等到明年2月。